在这轰鸣中，白小纯全身散发黑芒，闪耀了几下，才慢慢隐去。他睁开眼，吐出一口浊气，全身骨头在这一刻比之前坚硬了太多。淬骨境第二重天，白小纯目露期待。他知道淬骨境只要再多一重天，他就达到了不灭地拳的标准。这部死骨需要的生机太恐怖了，这么多人，居然只是让我勉强修成了第二重天，这也太夸张了。不过这一次炼魂壶算是来对了，这里面这么多天胶，每一个都是大药啊！白小纯神采奕奕，看了看身边那近30个皮包骨，一个个萎靡不振的天胶，将它们再次绑了放入储物袋内，这才兴致勃勃地一晃，飞向雾气中。在这雾气内，白小纯一路隐藏踪迹，小心前行。可慢慢的，他的眉头就皱起，发现了这些天胶们已经不再是5人一队，而是成为了10人。白小纯琢磨着，一旦出手，短时间结束不了的话，其他人一旦围上，自己就又要出现之前被群轰的一幕了。哼，10人一组，我也一样出手，大不了不全绑了，我不着急，慢慢来。白小纯琢磨一番，抬头时冷哼一声，潜入雾气内寻找下手的目标。不多时，他就看到了一行10人的队伍。这10人修为之力散开，一路前行。四周雾气内虽有冤魂出没，可大都是环绕克制，没有轻举妄动。这队伍中有一个人让白小纯目光一凝，此人正是妙莲儿。白小纯至今还记得，就是此女最后的神秘术法，使得自己全身伤势竟无法压制的爆发，造成了加倍的伤害，这才给了周红出杀招的机会。最毒妇人心啊！我白小纯现在这副样子，虽不如我原本的模样，可也算俊朗啊！我又没得罪你，居然出手这么狠了！白小纯眯起双眼，又看了看妙莲儿身边的众人，估算了一下后，目中露出果断，没有半点迟疑，身体骤然而出，速度全部爆发，眨眼间就化作一道快于奔雷的长虹，如同瞬一般，直奔妙莲儿等人而去。隔空一拳猛然轰出，这一拳直接化作了一道风暴，轰轰中降临众人身边。他的出现立刻就让妙莲儿一众天骄面色一变，一些更是喷出鲜血，刹那散开。有人立刻就传音四方。与此同时，妙莲儿身体后退，笑声传出：“白浩，你上当了，振起！”随着妙莲儿声音回荡，顿时这四周的天骄一个个目露奇芒，所有人的身体竟在这一刻浮现出了大量的符文。这些符文眨眼间就散开，形成了一道阵法。这阵法轰轰而起，降临方圆100丈，如同困牢一般，将白小纯四周彻底封锁。这正是公孙毅等人的计划。他们虽带人外出，可其他人组成的队伍早有扶手，只要白小纯敢再次出现，就会落入他们的阵法内。几乎在白小纯被阵法笼罩的瞬间，公孙毅、周红以及许山等人立刻就接到了传音，3人没有半点迟疑，立刻展开全速，直奔此地。周红距离最近，他身边跟随着3人中，其中一个正是李天胜，2人速度最快。轰鸣间，距离困住白小纯阵法之地只有10个呼吸的距离。一时之间，炼魂湖世界内风起云涌，所有人都在展开全速，直奔此地。妙莲儿的笑声还在回荡，可眨眼间，他旧面色猛地苍白，双目收缩。只见阵法内的白小纯，此刻虽被阵法封锁，可却没有什么惊慌，而是神色中不屑一顾般向着妙莲儿一步走出。这一步落下的刹那，不死竟倏然施展。轰的一声，白小纯身影居然消失在了阵法内，出现时赫然在了妙莲儿的面前。不可能！妙莲儿花容色变，急速后退。可就在他退后的瞬间，白小纯的身体如一头狂暴的凶兽，山崩一般，没有什么怜香惜玉，直接撞了过去，巨响撼天动地。妙莲儿喷出鲜血，体内修为瞬间就被压制紊乱，更是全身骨头似要粉碎，元婴都要飞出，顿时重创，让他容颜失色，惨白一片。还没等退后，就被白小纯的大手一把抓住了手臂，猛地一甩，修为透入妙莲儿体内，直接封印了修为。这一切发生的太快，电光火石间，白小纯就将这妙莲儿生擒，变生肘腋，不但让四周众人纷纷吸气骇然，就连正急速赶来的周红等人也都料想不到，更来不及赶到。四周的雾气内，此刻也有不少冤魂趁乱冲出，看向那些天骄时，目中露出对血肉的贪婪。白小纯目光扫过四周，得意中抓着春光外泄的妙莲儿，
身体一晃，正要离开此地。可就在这时，他临走前的目光在四周那些冤魂上随意的扫过后，却猛地停顿在了一个冤魂身上。他的脚步刹那猛地顿住，他的眼中露出难以置信，他的身体更是强烈的抖了一下，甚至他的呼吸都骤然凝住，整个人脑海里如有天雷翻滚。尽管这冤魂与生前的模样有些不同，尽管外人或许也都不大认得出来，可白小纯对此人太熟悉了。白浩，白小纯险些失声。白小纯不是没有想过，以这个世界的特殊，死亡后的人，他们的魂会出现进入冥河中，出现在蛮荒里。他甚至也想过，或许白浩死亡后，其魂也在蛮荒中，只是太过渺茫了，如大海捞针一样，半神都做不到。这个想法只能在白小纯心中一闪而过，化作了叹息。可他怎么也没想到，居然在这炼魂湖内，在这里，在他没有任何准备中，他竟然看到了白浩的魂。尽管模样改变，尽管那冤魂上露出贪婪与疯狂，全身阴死的气息弥漫，可白小纯还是一眼就认出了此魂，正是白浩。他对白浩的熟悉，可以说是这世界上除了白浩本人外的第一人了。那是他的弟子，他更是用了白浩的身份在蛮荒走到了今天。此刻，白小纯心神强烈的震动，他明明知道四周必定有人正急速赶来，或许自己多停留一息，就有可能再次被包围，陷入如之前刚刚进入此地时的围杀中。这一切他都清楚，可他还是脚步停顿下来，没有选择离去，因为他不能错过这个机会。一旦错过，哪怕是在这炼魂湖的世界内，他想要去找到白浩也都极为艰难。且一旦在这过程中，白浩的魂出现了灭亡，那么将是他一生的遗憾。他同样也明白，白浩魂的出现对他来说也是一场莫大的危机。一旦让别人知道，那么他的身份必定暴露，甚至联想到他的真名，也都不会特别困难。似乎摆在他眼前的最好的选择，就是立刻离去，不去关注。如此一来，虽有隐患，可出现端倪的可能性微乎其微。还有一个选择，就是将白浩的魂轰杀。如此一来，就真的是天衣无缝。可他做不到，甚至连想都没有去想。他的脑海里只有一个念头，那是他的弟子，是他这一生第一个弟子。若找不到也就罢了，一旦遇到，他就绝不能退缩。几乎没有任何迟疑，白小纯脚步停顿之后，立刻就改变方向，刹那就出现在了白浩魂所在的魂群内。这些魂看不到他，他的到来没有引起魂潮的异动，其内白浩的魂也是如此，眼下正带着贪婪，随着魂潮要冲向那些蛮荒天骄。可就在白浩魂要冲出的刹那，白小纯带着心神的震动，右手蓦然抬起，一把就抓住了白浩魂，将其猛地收入魂塔中。做完这一切，白小纯依旧心神不稳，气息起伏，转身要走时，远处有两道长虹以极快的速度瞬移而来，正是周鸿与李天胜。白浩！周鸿怒吼一声，一身元婴大圆满的修为直接爆发，形成一股冲击，卷动四周，化作层层波纹。同时手中出现一枚玉简，被他一把捏碎后，顿时这方圆万丈立刻就虚无动乱，直接就封印了一切挪移的可能。这番行动迅捷异常，行云流水般，而其声音更是如同天雷，轰动此地。声音还在回荡，他的身影已经刹那出现在了白小纯的前方。大步走来时，身体内出现丝线般的黑芒，直奔白小纯这里，刹那分割而来。这些丝线很是惊人，其内甚至蕴含了天人的气息，显然是他老爹九幽王给予的杀手锏。他的身后是李天胜，此刻目中带着阴冷，刻意的慢了几步后，袖子一甩，顿时一片片五彩毒雾瞬间散开。此毒惊人，那些闪躲不及的冤魂在碰触这毒雾后，立刻发出凄厉的惨叫，烟消云散。而此地的其他修士此刻眼看周鸿到来，群情振奋，也向着白小纯急速围来。他们明白，这一次白小纯逃不走了，而只要时间略久一点，其他天骄都会赶来。到了那个时候，围杀之下就是白小纯的生死之刻。就算白小纯再强，又能如何？他们人多势众，全部出手，天人都不敢轻迎其锋。这一点，白小纯也同样明白。眼看周鸿杀来，白小纯目光重点落在那些丝线上，这些丝线让他察觉到了一些危险。此刻一拳轰出，这一拳
肉身之力爆发，修为之力蕴含在内，形成风暴，轰鸣滔天时，周鸿面色一变，双眼猛地收缩，四周那些丝线刹那归来阻挡。轰鸣间，他喷出一口鲜血，眼中露出无法置信的惊骇。怎么会这么强？周鸿双眼赤红，露出疯狂，似不甘心，体内更多黑线带着幽光散出，再次杀向白小纯。可白小纯却一晃之下，速度全面展开，竟绕开周鸿，直奔四周欲围杀而来的那些元婴中期的天骄而去。与此同时，永夜伞出现，没有半点迟疑，他直接就刺入到了妙龄儿的肋部。瞬间生机袭来，妙龄儿发出凄厉的尖叫，红颜白发，身体刹那枯萎的同时，白小纯不死骨运转，体内传来闷闷的轰鸣巨响，借助这股生机，直接就到了淬骨境第二重的小圆满。一个妙龄儿居然将自己的第二重天推到了小圆满的程度，让白小纯也很诧异。实在是这妙龄儿体内的生机远超其他人，这小娘皮修炼的什么功法，怎么生机这么多？她衣服暴露，搔首弄姿的样子，一看就修的是邪功啊！白小纯嘀咕一句。这一切说来缓慢，可却是电光火石间发生。随手将妙龄儿扔到储物袋内，白小纯眼中露出血丝，速度更快。永夜伞被他抡起，形成了一道道幽光。那些元婴中期修士面色变化，纷纷出手，种种神通轰击时，永夜伞被白小纯蓦然撑开，阻挡之后，伞尖刹那刺入一个元婴天骄的身上，猛地一吸，那天骄惨叫一声，身体刹那枯萎时，被白小纯收走，调转方向，急速冲向下一人。周鸿怒意滔天，大吼中急速追击，可他在速度上不如白小纯。眼看着白小纯在这急速下，竟当着他的面以那诡异的伞连续吸收了4个人的生机后，周鸿猛地一拍额头，顿时他四周的黑线刹那凝聚在一起，形成了一道黑芒，直奔白小纯而去。天人气息从这黑芒中明显爆发，白小纯深吸口气，龟纹锅瞬息幻化，直接阻挡。轰的一声，白小纯倒退数10丈，永夜伞却一抖之下，再次刺入到了一个闪躲不及的元婴中期天骄的身上。这天骄全身枯萎，惨叫中，白小纯体内的不死骨在这生机的涌入下，直接就推动淬骨境到了第2重的大圆满。这一切太快，四周其他的天骄都来不及吸气，一个个尽皆骇然地看着白小纯，不敢上前，急速后退避开。他们已经被白小纯这诡异的战法直接撼动了心神。白浩，你敢不敢与我一战？周鸿愤怒至极，再次追去时，李天胜面色苍白，急速后退。他也感受到了白小纯那伞的诡异，不愿靠近。别着急，留着你是为了一会儿试一下我的最强一拳。白小纯无视周鸿，目光直接看向那正在后退的李天胜，咧嘴一笑，脚步抬起。不死境虽因周鸿的御减而暂时无法施展，可白小纯的肉身速度堪比瞬移，依旧是众人之冠。此刻脚步落下，刹那就化作一道残影，直奔李天胜。他的笑容落在李天胜眼中，顿时让李天胜头皮发麻，脑海轰的一声，急速倒退。更是在退后时，双手不断挥舞，静一口气，释放出了更多的毒物。这些毒物凝聚在一起，竟化作了一个七彩的骷髅头，向着白小纯一口吞噬过去。白小纯看都不看这七彩骷髅，直接穿梭而过，身体传来啪啪之声，全身上下炼灵14次的宝物爆出金芒，直接阻挡的瞬间，他已出现在了李天胜的面前。放毒很好玩吗？白小纯声音传出，永夜伞直接刺向李天胜。李天胜大吼一声，全身上下爆出红色光芒，更是取出一件件法宝要去阻挡。可这些法宝在出现的刹那，白小纯目内有5色光芒一闪，瞬间这李天胜体内修为直接紊乱，更是停滞下来。他脑海嗡鸣，心神恍惚，居然在这危机关头失神，轰的一声，伞尖直接就刺到了李天胜的身上。惨叫传出时，李天胜的身体刹那枯萎，而其磅礴的生机此刻全部涌入白小纯体内，散入全身骨头中，使得白小纯全身一颤，闷闷的轰鸣从体内回荡而出后，他的双眼深处竟出现了一丝淡金色的光芒，体内的不死骨此刻终于突破，达到了淬骨境第3重天。随着第3重天的达成，白小纯明显的感觉全身暖洋洋的，他真切的感受到自己的肉身防护比之前更强了。而最让他激动的是，此刻的他
已经达到了施展不灭地拳的最低修为要求。此刻，四周呼啸破空之声骤然传来，远处公孙毅、许山，还有二皇子陈曼瑶以及众多天骄都已赶来，正向着这里疾驰。周红，拦住此子，不能让他逃走。周红眼睁睁地看着李天胜也被擒住，此刻又听到众人远处传来的声音，恼羞之下，仰天嘶吼，身体内顿时就爆发出更多的黑线，这些黑线猛然间就扩散四方，显然是被激怒之下要展开更强的杀手锏。那些黑线全面爆发，轰动天地，从四面八方向着白小纯瞬间而来。白小纯呼吸一沉，握住拳头，目中闪耀金芒，全身气息在这一瞬诡异的收缩起来，仿佛一切生命的征兆都消失，如压缩到了极致。在他的右手拳头上，更是出现了一个黑色的漩涡，正急速的转动。这漩涡内散发出一股让所有人面色巨变、无法置信的恐怖波动。不死卷第4层不死骨，其秘术不灭地拳，这还是白小纯首次施展。他的全身气息急速的压缩，仿佛血肉、灵魂乃至一切生机都在这一刻压缩到了极限。他的骨头发出咔嚓咔嚓的声响，似成为了这惊天动地的一拳的根基，随后以全身血肉挤压，形成一在白小纯体内不断爆发的力量之源。这力量之源似化作了狂烈风暴，在白小纯体内骤然而起，极为狂暴，似乎若骨骼防护不够，必定会被这风暴撕裂身躯，乃至自我毁灭。而这一切都是在体内发生，随着骨骼根基的坚挺，随着那血肉之力的不断崛起，更是随着全部肉身之力的疯狂压缩，最终以皮作为宣泄口，似要从白小纯全身所有皮肤上扩散出来。到了这个时候，最关键的变化出现了，这不灭地拳的独特运转，使得那原本应该扩散全身皮肤的爆发力，在这一瞬生生被遏制，如同封锁了9/9，只留下了他此刻握住的右手拳头。唯独这右手拳头是此刻全身力量的唯一爆发点。这一刻的白小纯如同体内出现了黑洞，压缩一切，收缩一切。在他的右手拳头外，那出现的黑色漩涡散发出惊天动地的强悍气息，似到了控制不住的程度，仿佛若不打出，那么白小纯的身体就会在这不灭地拳的反噬下直接轰灭。更是在白小纯的身后，竟隐隐出现了一个虚影，这虚影似乎穿着地袍，戴着地冠，相貌虽模糊看不清，可却有一股霸道的地意无上而起。抬头时，白小纯四周的虚无似要碎裂，不断的扭曲。这一幕幕让远处正来临的公孙毅、许山以及二皇子陈曼瑶等人全部骇然吸气，神色在变。尤其是周红，他距离白小纯最近，首当其冲。在感受到了白小纯这一刻的诡异后，他的心中在这一瞬升起了从未有过的生死危机。还没等周红有什么举动，白小纯咧嘴一笑，向着那些黑线，向着周红一拳轰出。这一拳在轰出的瞬间，他身后的地影竟融入到了这一拳中，随之而起，一路霸气滔天，地意惊心，天地色变，风云倒卷，如同一个巨人向着大地直接打出全身之力。更是在轰出的刹那，四方传来无尽吸力，一个惊人的黑色漩涡肉眼可见的不断扩大，眨眼就是10丈范围，似取代了这世界的一切色彩，吸引了这天地的一切注视，仿佛在这一瞬，整个世界只剩下了这一拳以及这个黑色漩涡。一拳落，苍穹变，周红发出凄厉的嘶吼，他此刻双眼内带着骇然与恐惧，内心颤抖到了极致，脑海中如掀起滔天大浪。在这嘶吼下，他的身体上甚至都爆发出阵阵青色的光芒，化作了一把长剑，被他握在手中，向着来临的这一拳直接斩下。九幽斩！周红整个人疯狂起来，这一斩一样惊天动地，青色的剑光似要分裂虚无，而四周那些黑线更是如同箭雨，刹那直奔白小纯，绽放出璀璨的华彩。这一幕幕让远处的众人全部心神摇曳。这种程度的厮杀，他们在长辈身上曾看到过，可同辈之间却不多见。可这一切却如昙花一现，随着青色剑光与白小纯那一拳形成的黑色漩涡碰触，八方的轰鸣声滔天崛起，轰轰轰轰，震耳欲聋的声响传遍八方时，周红的青色剑光瞬间崩溃，
那些黑线更是全部扭曲，如狂风中的烟丝，刹那就被抹去。而周红更是喷出大口鲜血，全身上下骨头碎裂大半，血肉模糊，元婴都被打出身体，直接就昏迷过去。而其身躯更是如断了线的风筝，直接就被抛开。不灭地拳首次出现，震撼世人。而这还是白小纯并没有完全将这一拳彻底轰开的程度，只是用了30%力而已。毕竟这不灭地拳太强，白小纯很担心自己一不小心将这周红打死。可仅仅是30%，也依旧震撼八方。这一拳的确如其描述的那样，可轰天，能灭地，威力之大，绝非碎喉所、撼山状可比，更有一股霸道之力，撼动心神。这一切如同天雷在众人耳边炸开，所有人都愣了会儿后，忍不住连连吸气。就算是公孙义与二皇子，也都心神狂震。他们下意识的就衡量对比了一下，随后心脏颤动的发现，就算是他们面对那充满了霸道地意的一拳，其结果与周红比强不了多少，很难正面对抗。这一拳之下，众人根本就难以阻挡。没有人想到白小纯那里居然还有如此惊人的手段，这一拳的力量甚至已经不属于元婴层次了。随着周红的昏迷，白小纯身体蓦然冲出，速度之快，刹那就追了上去，一把将周红的元婴以及肉身收走，没有丝毫停顿，化作一道奔雷般的长虹，刹那远去。四周众人呼吸急促了些，下意识的就要迈步追去。可他们的脚步刚起，远处的白小纯其嚣张的声音在这一瞬蓦然传开：“别来惹我啊！这样的一拳，老子还可以打出100次，你们信不信？”这声音带着霸道，带着嚣张，让四周众人听得都极为刺耳，可却毫无例外，全部都脚步一顿，居然不敢继续追击。哪怕是公孙义，此刻身体颤抖，面色难看，可他的脚步却还是没有再次抬起，他只能急促的喘息，死死地盯着白小纯远去的方向。他的骄傲在这一刻备受打击。还有那豹女许山，此刻也都神情一凛，看向白小纯的背影时，他的目中露出强烈的神采，这神采依稀间似有狂热与崇拜。二皇子目光急速闪动，心中起了无数思绪，没有注意到身边的陈曼瑶，此刻盯着白小纯离去的方向时，那目中露出的更深的疑惑与震撼。这样的一拳，他绝对打不出几次。没错，否则的话，他又岂能逃走？怕是以此人睚眦必报的性格，方才就趁着我等失神出手了。半晌之后，四周众人陆续开口，可公孙义等人却始终一言不发。他们身为天骄之首，心智不俗，又岂能看不出白小纯的虚张声势？可就算是在虚张声势，那一拳依旧如同挥散不去的阴影，让他们内心深处起了畏惧之意。短暂的沉默过后，许山深吸口气，二话不说，身体刹那追出，随后是二皇子陈曼瑶。这三人的心思并非与白小纯交战，而是其他。这一点别人看不出来，可公孙义能感受到。他沉默中缓缓抬头，目内有血丝浮现，一身战意在这一刻滔天而起。我不能让自己的头上多出一个人，白浩，从现在开始，你真正的走入到了我的眼中。公孙义全身修为轰然而起，竟没有去追白小纯，而是直奔鬼王花所在之地。你一定会来这里，我在这里等着与你一战。公孙义的目中露出果断与澎湃的战意。至于其他人，此刻一个个苦涩中面面相觑，他们内心后悔招惹了这么一个妖孽，可谁也无法提前预料，自己等人原本认为可以随意揉捏的家伙，居然摇身一变，化作了让他们心惊颤抖的洪荒巨兽般的存在。该死的，这白浩既然这么厉害，你早点打出这一拳，我们都知道后，谁还能惹你啊？是啊，他若早些露出这种战力，我们大可以去结交啊，没必要出手，何至于弄得眼下这个局面？众人一个个内心叫苦，可却没有办法，只能彼此凝聚在一起，化作了3部分，不敢继续追杀白小纯，而是远离此地。他们对于鬼王果已经不抱希望了，此刻所想只有一个，不管是谁拿到了鬼王果，只要炼魂壶开启，就立刻逃出这里。炼魂壶雾气内，白小纯飞驰远去，面色微微苍白，不灭地拳的打出，让他这里也都很是心惊，肉身之力锐减的可怕，全身血骨肉筋都有火辣辣的刺痛。好在他那一拳只用了3分力，
且还有修为傍身，这才可以无碍的离开。这不灭地拳太厉害了，方才我若是全力打出，怕是就算天人我也能用这一拳让其动容。白小纯深吸口气，回想之后，目中露出激动与振奋。他从踏上修行路开始，就始终修炼不死长生功。这么多年来，为了此功，他耗费的资源太多了。可如今，随着那惊天动地的一拳，白小纯觉得这一切都太值得了。另外，随着淬骨境到了第3重天，全身骨头散发出暖洋洋的感觉，使得他很清晰地感受到自己的肉身防护明显比之前又提高了不少，甚至在恢复上也都增加了数成。我刚才走的时候，那些人明显怕了，哼哼，早知如此，何必当初？怕了也没用。白小纯想到这里，内心昂扬起来。一想到自己现在这么厉害，可以横扫众人后，他就再没有了丝毫紧张，反倒饶有兴致地将昏迷的周红从储物袋内取了出来。先是好心地将周红的元婴打入其体内，使得元婴归窍，这才拿着永夜伞直接戳入其胸口。刺痛之下，周红猛地睁开眼：“白浩，你干什么？”周红怒吼，可还没等他吼完，全身生机被抽取的强烈痛楚就让他凄厉地惨叫起来。他的身体更是眨眼间枯萎下来，磅礴的生机涌入白小纯体内，使得他肉身之力大范围的恢复。可这周红本就重伤，此刻被这么一折腾，没几下就在那惨叫中又昏迷了。白小纯赶紧将永夜伞抽回，愤愤地看了眼皮包骨的周红，很是不满：“实在是没用啊，连李天胜都不如，就这么点生机，还柿子呢，银样蜡枪头。”白小纯嘴里嘟囔了几句，将周红重新扔到储物袋内，看了看四周的雾气，跃跃欲试中一晃远去。时间流逝，很快一天过去。这一天里，白小纯的凶名赫赫而起，他的战力太强，天道元婴配合那惊人的肉身之力以及超长的速度，使得他在那些蛮荒天骄心中异军突起般，就如同是一头饿狼进入到了羊群中。这么形容或许有些夸张，可实际上却差不了多少。天道元婴的强悍在之前的积累中或许没有完全体现出来，可如今却是厚积薄发。元婴中，除非是那些半只脚脱离了元婴，处于感悟天地的半步天人的强者，其余人等根本就不是白小纯的对手。就算是元婴大圆满的周红，也都如此，更不用说其他人了。甚至半步天人的强者，白小纯也有信心，不灭地拳之下，半天天人也要败退。一天的时间，白小纯的身影在这炼魂湖的雾气内多次出没，因找不到单独之人，更找不到5人左右的小队，所以他的目标已经放在了那些数十人的队伍上。如真的化作一头饿狼，往往疯狂而去，瞬间出手，直接生擒了几人后就立刻遁走，毫不停留，使得众人颤抖心惊，可却没有办法阻挡。就这样，一天的时间就被白小纯绑走了超过30人。如此一来，近乎60%多的蛮荒天骄都已沦陷，余下的30多人全部都骇然恐慌。尤其是想到白小纯的那把诡异的伞以及吞噬生机的手段，就让人心底更为惶恐不安。这些人如今分成了2部分，一部分追随二皇子以及陈曼瑶去了鬼王花所在之处，与默默等在那里的公孙义会合；还有一部分则是急速逃走，直奔炼魂湖嘴的方向，目的很明确，他们认输了，不想与白小纯为敌了，摆明了态度，这是等炼魂湖开启，第一时间逃出。除此之外，此刻在这炼魂湖雾气内依旧追寻白小纯的，只剩下了一个人，这是一个女子，正是凌凌王的郡主许山。她的目中带着异样神采，在这雾气内不断的搜寻，试图找到白小纯。白浩，我一定会找到你，你是我的。许山心内默念，目中露出坚定。半天前，在白小纯一次得手后，他终于追了上去，2人顿时交手，可打到一半，对方居然一拳将自己轰退数百丈，转身就逃，这就让许山这里非常不满。而此刻的白小纯在横扫了众天骄后，越战信心越充足，信心暴增之下，战力越勇。他的储物袋内如今已经绑了70多人，每一个都是生机被吸，皮包骨的只剩下一口气。如此磅礴的生机，使得白小纯的淬骨境直接就从第3重天推升到了第5重天的境界，使得他肉身防护更为强悍。甚至此刻元婴初期的神通落在他身上，不说不痛不痒，可却形成不了
什么太大的伤害了。马上就要淬骨境第6重天了，白小纯高兴中在这雾气内搜索一番，发现很难再找到那些蛮荒天骄，又寻找了1个多时辰，渐渐发现余下的那些人分成了2部分。欺负我白小纯，要付出代价的。白小纯得意的一抬头，那部分既然逃到壶嘴处，明显是认输的姿态。白小纯琢磨着自己还是很大气的。也罢，既然你们知道错了，白爷爷我就放你们一马。不过那些守在鬼王花附近的家伙们，可就别怪白爷爷了。白小纯舔了舔嘴唇，正要飞向鬼王花所在之地，可就在这时，忽然的，他身后的雾气内有一道长虹急速而来。那长虹内是一个女子，这女子远远的看到了白小纯的身影后，立刻目中露出强烈的异样光芒，呼吸急促不说，小脸都红了一些。白浩，你别走！这看到这身影的瞬间，听到这句话的刹那，白小纯原本自信的面色陡然变化，眉头直接就皱了起来，转身就爆发全部速度，急速避开。心底则在郁闷，他半天前遇到过许山，可2人的一战让白小纯无奈至极。不是这许山有多强悍，他战力与周红差不多，可他身上居然带着一枚玉佩，这玉佩是凌灵王给他的护身之宝，极为夸张。被开启后，白小纯发现自己居然打不破这防护之光。要知道在蛮荒中，九幽王以及斗圣王都没有给周红以及公孙义这样的法宝，毕竟在他们看来，蛮荒内虽有人会对他们的子嗣出手，可却绝不敢灭杀。且作为他们的世子，日后更要继承王位，所以防护之宝有害无益，只有在血战中磨砺，才可让身为世子的他们越来越强。不过显然凌灵王不是这么想的，他给许山的这玉佩，其防护之光，就算是天人也都打不破，唯独半神才可将其意全碎开。如此一来，这许山的安全足以万无一失了。而在这炼魂湖中，他更是一个近乎作弊的存在。对白小纯而言，虽战斗力有限，可却无人能伤害到他。白小纯打了半天，很是傻眼，而这许山更是纠缠不断。悲愤郁闷中，白小纯索性一拳将其轰飞，转身就逃。可对方却没完没了的不断的追击自己，打又打不动。白小纯心底更为抑郁，琢磨着好在不是所有人都如此，否则的话，这根本就没法玩了。此刻白小纯飞速疾驰，很快就又拉开了距离，消失在了雾气内。后方许山追了半天，眼看又被白小纯逃走了，他恨恨一跺脚：“白浩，我一定要追上你，你是我的，是我的！”耳边传来远处许山的声音。白小纯速度更快，想到那位凌灵城的郡主纠缠不休的样子，白小纯就有些头大。这小娘皮身上有那玉佩，我怎么打呀？白小纯叹了口气，觉得此女实在是可恶，但没办法，只能避开，甚至担心对方又跟上来，他还绕了一大圈，这才从另一个方向直奔鬼王花所在之处。此刻的鬼王花盆地光幕外，公孙义闭目独自盘膝坐在一处矮峰上，似整个人正在吐纳，让自己维持在某种巅峰状态。那闭着的眼内正有盎然的战意，越来越强的积累。他在等，他相信白浩一定会出现在这里。距离他不远，二皇子与陈曼瑶在一起，他们的身边围绕着10多个权贵家族的天骄，一个个都面色难看。对于此番炼魂湖之行，他们心中都感觉很糟糕。实在是没人能想到会出现白浩这么一个天大的意外。先是虚空元神竟令他们措手不及，后是白浩的强悍让他们心惊不已。此时更是远远的看到了在那炼魂湖嘴的方向，余下的那批10多人明显示弱认输，聚在那里等待炼魂湖开的样子。实际上他们也想认输过去，可却不甘心，哪怕知道白小纯很强，可他们心中还是有一丝侥幸。毕竟这里有元婴大圆满的二皇子，有这一代数一数二的小圣王公孙义，还有大天师的弟子陈曼瑶，这3人若是联手，说不定可以压制白浩。这个念头在众人心中不断的升起，一个个患得患失中，警惕的看向四周。二皇子目光闪动，生出了其他的心思，对于这白浩很感兴趣。在他看来，此番炼魂湖的事情很明显，这白浩是被巨鬼王当成了弃子。或许我可以将此人拉拢过来，不过此人修为高深，心气必定很高，想要将其拉拢，须先折服。二皇子沉吟时，一旁的陈曼瑶皱着秀眉，脑海里浮现白浩的身影，寻找其身上熟悉的地方，
试图将那些熟悉不断的放大后找出线索。就在众人这里心思各异时，突然的，公孙义猛地抬头，二皇子、陈曼瑶也都立刻看去，其他人纷纷心惊，目光全部落在远处。他们的目中清晰地看到远处的天地间雾气蓦然翻滚，一道身影从那雾气内如离弦之箭传来阵阵破空的呼啸，直奔这里而来。那身影一头长发飘摇，一身衣袍迎风而动，目中带着金芒，全身上下似有一股霸道之意傲然而起。白皓，他来了！众人立刻心神震动，公孙义目中的战意似要爆发，可却被他强行忍下，依旧盘膝坐在那里，看了眼白小纯后，竟重新闭上了双眼。可明显的，他的气息在这一刻有了不稳，但很快似平静下来。还没到战他之时，公孙义内心默道：他在等，等到了白小纯后，他还要等自己的战意再次积累后，达到一种合出伏流的程度。白皓，你将是我的磨刀石。鬼王花外，随着白小纯到来，气氛立刻凝固。二皇子眼中金芒一闪，向前一步走出，速度之快，刹那就化作一道残影，直奔白小纯而去。他这一动，四周其他天骄立刻振奋，也都瞬间飞出，随着二皇子一起冲向白小纯。只有公孙义与陈曼瑶没动。与闭目的公孙义不同，陈曼瑶的双眼露出明亮之芒，盯着白小纯的身影，似白小纯的一举一动都被他牢牢记在心底。而此地的这一幕，也同样被远处炼魂壶嘴的那10多人注意。他们一个个虽已露出了认输的姿态，可心中实际上还是有些不甘心的。此刻纷纷看去，这一瞬，众人瞩目，苍穹上白小纯的身影刹那间就与二皇子碰触到了一切，轰鸣之声顿时回荡天际。二皇子一身元婴大圆满的修为全部爆发，双手掐诀中更是在他的四周，此刻轰隆隆地降临了7道足有100丈大小的虚影。这7道虚影，每一尊都穿着地袍，带着地冠，更有沧桑之意不断爆发，如同封印四方，形成了某种特殊的领域。而在这领域中的二皇子，竟在身上也散出了帝王的气势。在这气势下，他的每一次出手似乎都蕴含了某种气运，不是天人，但却隐隐与天人一样，都可引动天地。轰鸣间，更有一条金龙幻化从二皇子体内飞出，怒吼一声，冲向白小纯。白小纯面色一变，这二皇子的神通让他很是吃惊。这种神通与自己的不灭地拳有些类似，可本质上不同。他的不灭地拳是取自身之力压缩加持的爆发，而这二皇子是明显的借来外力。尤其是那种气运引动的天地之力，让白小纯这里在与二皇子碰触时，好似看到了整个蛮荒内无数魁皇子民的膜拜身影。而这还是其次，最让他心惊的是四周那7尊雕像。这7尊雕像，任何一尊都让白小纯这里头皮发麻，压力极大。至于那二皇子，居然凭着此神通能抵抗自己的数拳，这是什么神通？白小纯这里心惊时，四周众人全部振奋起来。回皇法，这是皇族秘术，好久没有看到皇族秘法了。二皇子不愧是被誉为在大皇子之后最有可能接替皇位之人。轰鸣之声将众人的激动之音压下，短短的接触中，白小纯与二皇子之间就传出持续不断的震耳欲聋的滔天声响，比周洪强了不少。白小纯目光微凝，右手抬起时，炼灵16次的黑色长枪瞬间出现。二皇子面色难看，一样倒退，他远不如看起来那么轻松。方才出手时，他内心骇然的发现自己的修为居然被无形压了制一些，更让他心惊的是修为运转时都有声色，若非是他大圆满的修为，且最重要的是有着皇族秘法，否则的话，怕是方才交锋那几下，自己必定已被重创。此刻体内气血翻滚，他再无法忍住，喷出一口鲜血，目中露出震怖。白小纯的强悍，就算是在不施展那杀手锏的一拳下，依旧让他极为忌惮。这白皓太强了，在我的皇族秘术下，都可将我压制。眼看白小纯拿出长枪，二皇子深吸口气，双手猛地抬起，顿时他四周那7尊雕像全部闪动黄色的光芒，使得这四方直接金黄的同时，他的身上竟出现了2条金龙，咆哮中直奔白小纯而去。
四周众人眼看二皇子与白小纯交战，似旗鼓相当的样子，纷纷目光闪烁。很快的，就有几人蓦然飞出，加入战局，直奔白小纯。其他人也都迟疑后，立刻环绕出手，一时之间，神通术法，五光十色，轰隆而去。甚至远方炼魂虎嘴区域的那10多人，也都开始有些迟疑，相互看了看后，相继飞出。显然，对于之前的认输姿态，并非心甘情愿，眼下这个机会不想放过。这一幕，白小纯立刻觉察，眼中有寒芒一闪，知道这二皇子不弱。而有那些雕像在，纠缠下去让人心烦。手中长枪忽然一闪，竟被他收起，右手握拳，无视四周神通，向着下方大地狠狠一拳落下。大地猛地震动，白小纯这一拳落下的瞬间，他的面具隐藏之力全面扩散，心底轻喃2个字：水泽。瞬间，以白小纯为中心，四面八方刹那就出现了浓密的水汽，使得四周好似化作了沼泽。可在白小纯的面具隐藏下，这一切在众人眼中早已换了样子。他们感受不到水泽的存在，感受的是在白小纯身上于这一瞬散出的暴虐之意。这暴虐之意滔天而起的刹那，白小纯的心中再次轻喃吐出另外2个字：默念2字后，白小纯猛地抬头，顿时一股惊人的气势从他四周轰隆隆地爆发出来，将他的头发吹得飞舞时，那片众人看不到的水泽竟覆盖了方圆千里。刹那间，从白小纯的四周居然出现了一道道利刺，这些利刺如倒塌一般，快速升起，又快速斜着轰然落下，最终一只足有1000里范围的惊人兽爪，竟直接从地面上轰然而起。天地似要崩溃，八方轰动中，那2条金龙发出凄厉的惨叫，一头撞在兽爪上，仿佛在那兽爪面前如同蚯蚓一般，全部粉碎的同时，二皇子喷出大口鲜血，身体狂震，被直接轰飞。而四周那些冲来的天骄，神色还来不及变化，就已经如同被山峰撞在了身上，全部喷血，各自倒卷。尤其是远处那些原本认输的10多人，正飞了一半的距离，猛然间看到这一切后，顿时傻眼，停在半空。